又是要吃什么？葫芦子。葫芦子的时候啦。有时候他们小朋友不会吸哦，我就这样子倒出来，然后用这个吸。你前几天不是咳嗽咳得很厉害吗？讲一下。我以前咳嗽很够力，然后我吃了葫芦汁，我好很多。是的，那时候咳好几个星期啊，差不多1-2个星期哎。然后有吃什么药？那时候咳嗽药、伤风药跟发烧药、antibiotic 全部都吃到完呢，可是还不会好。然后过后到最后就给他吃这个葫芦汁，一天吃2包。我就这样子撕开啊，过后就倒出来给他，然后就这样子吸。那时候我们吃了，你看弄到一副啊，我们吃了2天的时候就看到他咳嗽好很多很多了。然后现在已经是几天了啊？3-4天，哎，4-5天这样吧，完全没有咳嗽啊。所以如果你家的小朋友也是有咳嗽啊、伤风啊、鼻敏感的问题的话呢，欢迎你来找我黄飞了解更多关于这个葫芦汁怎样可以帮到你的孩子改善鼻敏感咳嗽的问题咯。拜拜。